好，我叫陈许阳，我今年9岁半，今天我给大家表演儿童诗歌《我和星星打电话》。星星星星满天撒，我和星星打电话，打电话，小星星你好呀，天空中把眼眨，你离我们有多远，你那上面有点啥。星星打开讯号灯，一闪一闪把话答，小朋友树雄心，为人民学文化，快快长大驾飞船，欢迎你们来侦查。